里台的二姑奶奶又开始搞事情了。二姑奶奶仅凭一己之力就让自己喜提家徒四壁。大家都知道喜乐有一个木质的躺椅，虽然平时她很少躺在上面，更多的是用来当做小餐桌。然而就在前几天一个无聊的夜晚，二姑奶奶大晚上加班给她拆了，而且还是拆得稀碎的那种，咬烂的残渣遍地都是。于是小躺椅族，即便二姑奶奶搞了破坏也不会被批评，因为老冯不敢批评她。二姑奶奶不仅能把老冯挂网上，而且她还会叉腰骂街。就在外边还挑了干嘛呀？反正是不能吃的。刚才我说那能吃吗？然后当时那天我也是不冲我喊了一句，我说对骂我，他回头冲我乐了。我靠！当时心里就炸了。我说这家绝逼在骂我。看样子老冯被二姑奶奶骂了，他还挺得意。而奶妈针对喜乐拆家的态度就更没得说了，话里话外甚至还听出了自豪感。喜乐乐，今天早上干了什么坏事了？你告诉妈妈。今天不拆了。哎，小脚这，哎呀，这个那呀，这个那呀。哎呀，今天不拆了吧？是不是？啊，今天还是喜拆家吗？你看看你屋里还有啥？你还想拆啥吗？这个床你要不要也一起拆了？你听，把家拆得稀碎还说可爱，真是把孩子惯得没边了。在端午节的时候，奶爸奶妈把格格屋里的小木船装扮成龙舟的模样，还专门摆了2根竹竿当作桨。当时大家还很好奇为啥二姑奶奶没有，其实她也有的，只是她的小木舟命运比较悲惨，刚上新没多久就被她半夜摸黑给啃了。于是小木船族，而且现在打眼望去，在二姑奶奶的院子里竟没有一个塑料玩具，这可不是元芳苛待她，而是她真会啃着吃呀。曾经她院子里也有很多，什么红色的小船、蓝色的凳子、绿色的小马，还有这个因为不听话而被二姑奶奶教训的粉色陀螺。二姑奶奶酷爱拆家，这些塑料玩具的寿命都不长，直到有一天绿色的小马被二姑奶奶掏缸了。奶爸奶妈在拼凑残渣的时候发现缺了一块，而且找遍了院子都找不到，于是他们便把喜乐的青团一块一块徒手掰开找，最后在一坨青团里找到了。奶爸奶妈想想觉得后怕，于是便不再采购，也不再接受粉丝赠送的塑料玩具了。现在喜乐的院子里更多的是这种纯天然的编制玩具，估计是天津盛产葫芦，随处可见奶爸给喜乐做的葫芦丰容。二姑奶奶不是徒手掰，就是用嘴啃，这一年到头毁的葫芦不计其数，院子里的小树大树也难逃二姑奶奶的魔爪。但要说得罪喜乐最多的还是这把小主意，不是把二姑奶奶摔得熊仰马翻，就是砸二姑奶奶的脑袋。咱就说把她扔沟里真是不亏啊。这笑容别致的小熊就是飞云同父同母的亲哥哥奥运，因为他出生在2008年8月8日，恰逢北京奥运会开幕仪式，有着非凡的纪念意义，所以就取名奥运。奥运如今生活在神农架关门山景区，这里简直可以说是大自然的天然氧吧。奥运的院子就在山脚下，真的又大又漂亮，一眼望去满眼都是绿色，简直是视觉上的享受。而且奥运院子里还有一个超大的活水泳池，这样豪华的配置，可以想象大熊猫生活在这里会有多快乐。如今的奥运已经16岁了，看起来依旧白白胖胖奶乎乎的，足以见得奥运身心健康，被照顾得很好。因为有这么大的院子需要奥运管理，奥运园长每天可忙了，给小树修剪树枝这种事都是他亲力亲为。他还特别喜欢和饲养员互动，扒着围墙伸着小手，还想和饲养员击掌。奥运的隔壁住的是他的心上熊韵韵，韵韵是北洞影后徐萌萌的亲妹妹，也就是萌兰的亲小姨，两小只从小就生活在一起，可以说是青梅竹马。奥运与爸爸卢卢的暴脾气不同，他的性格非常的温顺，平时就连韵韵都打不过，还曾被韵韵一巴掌扇下木架。虽然韵韵偶尔会凶他，奥运还是喜欢的不得了，即便是隔着围墙也要追着韵韵跑，但韵韵多数时间都是对奥运的爱是已读不回的状态。然而就是这么好的地方，因为园方不怎么宣传，就连很多湖北本地人都不知道。如果偶尔想放空一下，神农架这个天然氧吧绝对值得一去。想过了没啊？想过没有？乖乖。看到木奶爸满脸微笑的趴在地上和贤贤互动的画面，这一幕真的感觉既温馨又令人感动。他真的像对待自己的孩子一样，在照顾着他面前的毛孩子。虽然贤贤已经在野外生活了半年多的时间了，看他如今依旧是圆滚滚的模样，就知道饲养员为了他们付出了多少的心血。雪中的贤贤显得格外好看，雪花粘在他的耳朵上，就像是戴了一副珍珠耳环。贤贤和木奶爸也格外的亲近，从他的眼神里不难看出他对奶爸的信任，他会跟随着奶爸脚步一直走很远，这种信任也是木奶爸日夜陪伴和守护的结果。这次天台山下大雪，贤贤母子开心坏了。大晚上贤贤倒挂在树上和儿子玩耍，由于母子俩半夜玩嗨了，以至于木奶爸第二天过来给他送早餐，喊了很久才把贤贤喊过来。
虽然大熊猫很喜欢下雪天，但对于负责野培的工作人员来说，这无疑增加了他们工作的难度。来看贤贤母子的木奶爸，脸冻得通红，手也冻僵了，而且山路崎岖陡峭，雪天路滑也增加行走难度。更重要的是，厚厚的积雪下，可能也会有潜在的危险。在3年前，木奶爸在野外工作时伤了膝盖，他说他当时都哭了，但不是因为疼痛，而是因为他害怕自己再也不能上山，不能再奔走在一线，照顾这些他日夜牵挂的熊孩子。后来他积极的做康复训练，在今年的3月份，他感觉自己身体好了很多，即便是自己已经到了快退休的年纪，还是毅然决然的向中心申请重返一线参与野培工作，主要负责在天台山参加野培的3对熊猫母子。如今他的膝盖在蹲下起身的时候还是会发出声响，但他还是坚持奔走在野培工作的第一线。当记者朋友问木奶爸说，你会感觉到辛苦吗？木奶爸回答说，不会，因为我爱大熊猫。一句我爱大熊猫基本上贯彻了他的大半辈子，也许只有真正的热爱才能做到几十年如一日的义无反顾吧。得不说联动是会选熊猫的，金虎飞云和妙音都是个顶个的好看。小时候的飞云颜值就很出众了，圆圆的耳朵再加上仓鼠脸，这小模样像极了一只米老鼠，果然能打败飞云的只有飞云小时候。阮女士因为认养了飞云的哥哥奥运，所以她也经常会过来看飞云。当阮女士和她说哈喽的时候，飞云还会吧唧着小嘴做回应。Hello， 回家。最后都兴奋地摔倒了。有一次阮女士在笼舍前喊飞云，结果飞云没回应，却把金虎给喊过来了。不认识金虎的阮女士还挺好奇这个热情的小家伙是谁。朱云。哦，应该是朱云，把鼻子这么长。结果被阮女士最后一句话给扎心了。那时的金城虎看起来确实有点车座子，竹韵妈妈也好爱她的老儿子，总是把金虎护在身下。但金虎小时候很调皮，只要竹韵妈妈一眼瞅不见，他就开始爬栏杆。竹韵害怕他摔着，就会把他薅下来。而且这孩子从小话就多，刚喝完盆盆奶，奶妈给他擦嘴，他就一直嘤嘤叫，奶妈还一边擦一边回应他，真的是用吃的都堵不住他的嘴。坐在他旁边的妙音一声都没吭，就乖乖的吃胡萝卜。现在金虎都14岁了，还是整天咩咩叫。如今的妙音可忍不了一点，分分钟都想捶他。金虎啊，你能不能不吵吵？妙音都烦你，是吧？妙音，妙音，你说他一大早也别让我睡觉，你在干嘛？你好的，对你好的。对，如果是看不见你，看见你我抽死你。妙音平时虽然喜欢翻白眼瞪人，看着有些高冷，但她其实从小就特别喜欢黏着飞云，吃饭的时候也要和姐姐贴贴，有时候还会跑过来抢飞云的竹笋。飞云也不生气，就这么宠着她。3个小家伙出生时间相近，从小就生活在一起，后来又一起来了联动。他们会一起趴小卖部窗口找奶爸奶妈要吃的。3小只没分开的时候，金虎可欠了，他不是抱着飞云的脚啃，就是按着飞云打。妙音也没逃得过他的撩弦，非要把妙音从树上挤下去。后来他和飞云、妙音分开了，人家2个小姑娘在一起打闹，可把他激动坏了，隔着玻璃给妙音当场外指导。大连的3宝各有各的特点，飞云甜美，妙音高冷，金虎帅气，每一只都是颜值爆表。